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叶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自从我开始这个频道到现在，就有很多人问我说，我没有钱啊，怎么追梦？事实上，我们需要钱才能追梦吗？我们需要钱才能追梦吗？是的，做什么都需要钱，但是你要知道，钱不是最重要的因素。你知道世界上有多少个创业家是从零开始吗？而且很多专家也有指出，想要创造一个成功的公司，最重要的因素不是钱，而是团队加上领导人。想一下，如果一开始就有很多钱，真的是一件好事吗？很多 entrepreneur 一开始都没有什么钱，但是人在没有钱的时候就特别有创造力跟想象力。因为当一个人有钱的时候，遇到问题他就比较容易想说，我现在砸钱就能解决了。但是有很多事情其实没有那么简单，不是有钱就能解决的。当你没有钱的时候，很多事情呢就是要靠你自己去做，靠你的人际关系，靠你的沟通技巧啊，或是靠你的魅力等等。比如说现在我创业也没有什么钱，我也请不起一个专业的网站设计师，所以呢我就自己上网学怎么架设一个网站。很多平面设计呢都是我自己做的，也有很多细节都是自己去找资料来学，不管是法律啊、账务啊，或是很多的小细节都是要自己来学的。你想一下，如果一开始我就有很多钱的话，我会自己去做那些事情吗？然后如果我不去学那些东西的话，我能够维持得久吗？虽然我还不知道我的未来会是怎么样啦。所以我想跟你说，如果你现在觉得你有梦想，但是因为钱你没有办法继续往前走的话，我想要跟你说一件事，正在拉你自己后腿的人是你自己，而不是钱。你有很多种方式去追求梦想，你也有很多种方式去得到钱。我最近有跟几个大老板聊天，他们给我的意见是，他们叫我暂时不要辞去我现有的工作。有很多人觉得说，我现在出去闯一闯，把工作辞掉去追梦。如果你有这种想法的话，我不怪你，这些都是好莱坞的错。事实上是有很多成功的人一边追梦一边工作，拿工作赚到的钱去供应自己完成梦想。你一开始可以专心工作，把梦想当成你下班后的活动。渐渐呢，当你的梦想上轨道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你上班时间的比例调低一点。当你的梦想产生足够的金钱来自己营运，也可以养活你自己的话，你再来辞去你现有的工作。这是他们给我的意见，我想听听你的想法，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你觉得这个说法如何？我今天里面到这边，记得订阅这个频道，我周一到周五的新的影片，然后在 FB 跟 Instagram 上 follow 我，然后在下面按个喜欢，然后我们下个影片见啦，拜拜。